各位小伙伴，又到了你们最喜欢的闲鱼赌卡赌机环节。今天又是从闲鱼500块钱淘的一个神州炫龙机器，然后之前淘的机器好像都是翻车哈，你们之前应该都看过。今天这个机器会是什么结局呢？那我们准备开始。8代的，然后现在还不知道什么情况，我们直接插电，先看一下。插电，我插电，这是充电。我们把电池先取了再看。电池已经取了，再来插电。插电直接0.08，这个待机有点偏高，我们按一下回车。哦，不是回车，是开关。这个电流像是跑起来了，但是没有跳变，肯定是没开机的。拆吧，还是直接拆。拆开发现2个问题，第一个是这个三伏是短路的，只有11欧。然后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是这个显存供电的管子烧了，我有点担心了。就这个位置，这管子烧了，我已经取下来了，下面已经烧焦了。等会儿我把板子取下来，全部刮开再说。这个烧焦的地方，我把它刮干净了，暂时不处理。然后它旁边的这个供电芯片是坏的，也是短路的，我把它取掉了。我们现在再来量一下三伏，看三伏这里还有没有短路。你看一下三伏这里，好了，现在三伏不短路了。主要就是显存供电这一块。那显存供电管我已经拆了，供电芯片也拆了，无所谓，反正这 CPU 带核显的，我们先上机看一下能不能点亮。要是能点亮，我们再继续修这个独立显卡。我大概就这么搭一下，我们先插电看一下，看现在待机什么情况。对了，现在待机就正常了0.11，然后我们按开机键。哟，这个电流跑的，诶，屏幕已经亮了。OK，这次捡漏成功。然后我们接下来主要就是把独立显卡这一块供电管补上，因为这显存没短路，应该来说显存核心应该都是好的。好了，这期捡漏成功，拜拜。